是来自桃园的环保团体。那因为有机会呢，在社大带领老街溪附近居民呢去做踏查，所以我深深的了解到老街溪沿线的居民呢，对于我们署里面最终竟然是把华英友达的排废呢转为到老街溪，实在是愤慨难当了。那我也想请教，就是说所谓的丙级水体就是可以放毒的，是不是这样？就明知道那是有毒的，所以丙级水体包括这一些会进入灌溉沟的水，它是准许有毒的，是不是这样？好，请教，谢谢。我们会把那个毒物放到那个河川里面去毒百姓，但是我们所谓的毒其实我们都是相对的东西，就像我们每天那个做菜再加了盐你如果多加一点的话，这个也是一个毒。那在哪一个范围之内是可以承受的？我想至少在我们目前会建议说改排老街溪并没有说要毒害桃园老百姓的那个意思。那对于新竹县的那个县民因为这个工厂是设在桃园县那你要把他们去承受整个那个桃园县工厂的污染那这个也是情何以堪。所以我想既然是属于民间的环保团体那我想可以那个将心比心来那我不晓得说这两个工厂对桃园县的税收或者是对桃园县的那个就业到底贡献了多少？但是我相信绝对是比对那个新竹的那个贡献多得多。那我们这个两个地点的改排那其实也是经过那个桃园县、新竹县这边推派代表最后那个达成的一个建议。但是我想改排是环评会议的一个决议，对我们水保署这边也有一个限制。那我们目前做的那个改排的审查，其实我们还是原则上希望说那个由桃园县政府这边去做审查，那依照那个桃园县政府这边基于那个桃园县民的一个利益做最好的一个安排。那如果说万一真的不行的话，那我们为了要执行那个环评决议，那我们还是会秉持那个公平客观的一个立场对这个改排来做审查。但是目前还在程序当中，我们并没有说环保署一定要把这个工作拿过来。这是我们听到署长说的话，这个是媒体有报道的，没有吗？确定？有还是没有？有吗？是吗？是确定吗？媒体的报道有时候就是说11月份，你看的我都不敢11月份当消息那边不能排的时候，就要排到我们老街溪了。我们接到的讯息是这个样子。那今天这里可以再确认一次，就是说这个消息是假的了谢谢。这个今天那个在程序上那个环保桃园县政府，他如果说核准那个老街溪，或者是环保署这边核准那个华英友达改排老街溪事实上只是一个那个同意它未来排进去，但是在实际上它必须要完成它专管的那个设置以后才能够跟主管机关做排放许可登记的一个变更。那所以真正如果要改排大概我们预估可能要2年的一个时间。但是我们是不是容许它改排就必须由县政府或者是万一我们那个决定代行，那由环保署这边来给他一个时间然后让他去完成所有的事情。那当然在这个当中我们也可以要求一些条件要这个华英友达这边在他真正完成改排的时候需要符合哪些条件，大概是这样。因为整个审查的那个工作，万一就是说由环保署这边认定要由中央委托的机关审查，那这个审查的工作会落在我们环保署的环境检验所上面。我在这边我大概就是依照我一个主管机关的一个初步的一个了解，会这样子。那
真正那个审查哈，会进到程序以后，由研研所这边来执行。对不起，再说一下，我们希望这个跟人民生命财产有关系的事情，由民众自己决定。我们不希望是政策或是政治的台面下的妥协，那你们妥协好了，桃园县政府接受了，然后就这样子做，那到时候的抗争可能也是很大的，那付出的社会成本就会更高。所以呢，我们非常希望环保署不要代替桃园县政府做任何决定。谢谢。好，谢谢指教。我想这个议题哈，那个我们也是主管机关，那我们也充分了解到桃园县民的意见哈。那在我们做相关的那个审酌的时候，我们会那个审慎的来考虑。但是因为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在这个晶圆跟半导体的那个放流水标准那是不是我们刚刚的议题就在